雷雨、大风、冰雹，南方高考将迎大暴雨。中央气象台最新预报显示，高空冷涡系统活动异常频繁，将成为影响华北、黄淮地区的主导天气系统。上述区域将迎来多轮强对流天气过程。与此同时，高考关键期6月7日至9日，南方地区将遭遇一轮大范围强降水，对考生出行及考场安排可能产生显著不利影响，各地需提前做好防范准备。6月2日至3日，首轮强对流天气将率先影响华北中东部及山东大部地区。受高空冷涡东移南下影响，2日夜间起，华北中东部自西向东将出现阵雨或雷阵雨天气，其中河北东北部地区雨量可达中雨级别，局部地区将出现大雨。3日下午到夜间，强对流范围将进一步扩大，京津冀大部、山东中北部地区将普遍出现雷暴天气。需要特别警惕的是，河北东北部和南部、山东西北部地区雷雨时将伴有雷暴大风、短时强降水等强对流天气，局部地区还可能出现冰雹。上述区域公众需密切关注临近预警，尽量避免在强对流时段外出。短暂间歇后，5日至8日，华北、黄淮大部地区将再次迎来雷阵雨天气过程，局部地区雨量可达中到大雨。具体来看，6日至8日，河南中北部、山西中北部、京津冀大部地区将有雷阵雨或小到中雨，山西西北部地区雨量较大，将出现大雨。本轮过程同样伴随明显的强对流特征，雷雨时局部地区可能出现雷暴大风、短时强降水或冰雹等恶劣天气，相关部门需提前做好城市内涝、农田排涝以及防风防雹等准备工作。高考期间，南方地区的天气形势更为严峻。预计6月6日夜间，受暖性切变线系统触发，南方地区将开启本轮大范围强降水过程，降水强度将自西向东逐渐增强，影响范围也将逐步扩大。6月7日，也就是高考第一天，四川盆地中东部、重庆市东部、贵州省东部、湖南省大部、湖北省中南部以及江西省西部将出现中到大雨。其中湖南西北部与湖北南部地区雨量较大，将达到暴雨级别。由于江南中西部地区大气中储存了大量不稳定能量，降雨过程中还将伴随明显的对流活动，可能出现短时强降水和雷暴天气。6月8日高考第二天，本轮降水过程将达到强度和范围的巅峰。西南地区东北部、江南中北部至江汉地区一线将普遍出现大到暴雨，四川中南部和湖北东南部部分地区甚至可能出现大暴雨。这一天是降水影响最严重的时段，对考生复考、考场周边交通以及考场设施安全都将带来较大挑战。6月9日高考最后一天，随着低空冷空气完全过境，大气不稳定能量将显著释放，整体降水强度和影响范围都将明显减弱。目前中央气象台预报中提到的江南一线大到暴雨区存在一定不确定性，后续预报可能会有所调整，建议相关地区持续关注最新气象信息。